欢迎收看《鬼谷先师五路财神经》。新圣教所有贤士同修及各位十方善知识，请大家我们合掌恭念灵山会聚，灵山一会万年灯，四八大愿照光明，王禅老祖妙智圣，加持灌顶见太平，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师尊，各位唯心贤士同修，各位十方善知识，以及在座法座上坛上列祖列宗诸圣灵，十方法界三界万灵众等，好，我们继续为各位来讲解鬼谷先师五路财神经。你要了解五路财神经，一定要先从灵山开花。一般我们听，从耳朵听进去，灵山没有开发出来，听进去就忘了。灵山你一开发出来，两边耳朵进去，三合一。啊，这是根深蒂蒂固的法宝和法宴。所以在宗教的修行，念宗教有关系的书和经的时候，轻轻的念出声，让你的声音自己能听到，你听到进去了，因为你有宗教的修行加成灌顶和皈依，所以你念经念出来了，耳朵听下去，你上达天宫，上达天庭，回归到你从哪一个天上界下来的，你的天上界的诸佛菩萨如来，然后下达这个下达心田，我们的列祖列宗都在这里，十方法界三界万灵都在这里，这是一个天机密。所以在过去维新圣教33年来，有很多很多的消灾化解，这是天机密。我要各位你们用诵经的声音，念经的声音，念的文书已经打开你的天灵窍，你念经的功德90%上达天庭，10%进入心田，你的列祖列宗诸祖灵、冤亲债主等，都在受着你们的法音，一起啊来掀开一劫，顿悟无生华人的境界，啊，共同成就。所以有说念经，有说啊，我看经，
我们道行不够，不能看经，道行不够，还是要念经出来的，念出轻轻的声音出来。哦，所以在我们做13年来，煞是禽流感、臭氧层、天坑地洞、日本活 火山的灾劫，美国黄石公园的灾劫，到去年连到今年的伊波拉病毒，这都是非常恐怖的人世间的浩劫。那么王禅老祖鬼谷先师开示，要我们大家在家诵经修行，依法修行，尤其我们每一位，你们都已进入宗门皈依，啊，你们都有念过风水真经，已经将各位你们的心田，啊，种下龙珠、龙穴，在我们的心田里面就丹田、金丹。那么借着我们的念经的声音，啊，耳朵这里直接90%和交际，啊，10%进入心田，心田这个丹、金丹、龙血、龙珠，佛家所讲的是摩尼珠，啊，在这里加持灌顶那个佛珠。洗净佛珠那个珠金丹珠，让它更多的光明洁净，然后照耀的给我们的列祖列宗，都在我们的心田里面嘛，安尼念嘛，无什么了不起啦。但是你若唔知，哎呦，天高皇帝远，哈哈哈！哎呦，所以为什么我们唯心圣教这么多的奇谈的灾劫？大家诵那么多的经，而且都能够及时的消灾化解，让全世界的人类免于灾难。有的人说：“师父你们好傻哦！”我告诉你，枉然枉福啊！有一次我请示王禅老祖师尊啊，你为什么福气这么长？他跟我讲一句话，啥子啊？因为我枉到退休等来啦。他我傻傻的吹球在等了，啊，你有几岁啦？我鬼太几岁啦，啊，就无量寿妙智胜嘛，所以戆人他就戆福啊，你放心，我都做戆就好啊啦。老祖开始你学我的啥戆就好啊，免偌精啦，你就会教我等赶快等会修啦，啊，你听无？啊，所以各位，我们诵经，你有宗教的修行种子，啊，那我们念经，念经，念经是天下来的文章，啊，你的散文什么什么文呢？那是人世间自己汇整出来的，啊，那当然有他的功德增加之事，但是有时候回不了天界去交际，啊，回不了。哈，我们的心田里面的列祖列宗，他们所需要的。所以王禅老祖传这个法门，若是世界上大家都会念经，圣经、可兰经、佛经、道经，什么经都可以，你只要。圣人所开示的真理，你依教奉行，依法而修，你绝对功德无量啊！啦，啊，绝对能够达到满你的愿，啊，这叫是圆满的法，叫做圆满功德天。所以我们33年来了，一切都在圆满的状态，才在今年。6月19日在云梦山，除了恭祝观世音菩萨圣诞和庆祝王禅老祖倒驾慈航在台湾净土33周年，我们谢天恩的法会
之外，我们特别以世间啊世间法啊，那么举办高层学术论坛，你不用世间法，绝对没有办法度了众生啊。然后以世间法，一面用世间法，然后再开启天门出世间法啊，融合为一啊，成立唯心圣教。那么今年我们唯心圣教也成立了，天意颁旨给我们了啦，啊，所以我们在6月19日，啊，在云梦山，啊，圆满的时候，好啦，天上的是倒驾慈航了，共转天下太平，好，那么世界和平，一华子与一位莲，6月19日。四十那个时间就是33周年，王禅老祖在6月19日那一天就四十，那个时候33周年之当下啊，那么普天同庆啊，诸天圣神或菩萨在云梦山呢，啊，哎呀，诸天圣神佛菩萨都光降到云梦山啊，王禅庙啊，共赞观世音菩萨的圣诞礼啊，恭祝王禅老祖倒驾慈航。哦，这个法是非常非常的殊胜的啦啊。然后呢啊，这大如来六道群灵、十方法界、天人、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啊，朱建灵，啊，中华民族917位天主帝王朱建灵，啊，还有日本虚虎真人。东渡日本以来124位天皇朱建灵啊，都一一的啊，还有韩国蚩尤后裔195位啊，天主帝王总统朱建灵，中华民族5000年来3762次。大小战争王室军民朱彦玲，你看多可怜。还有四地球世界816次大小战争，王室军民朱彦玲，双法界3界万灵啊，哦，这第一道朱灵，皆于6月19日。依照宗教法仪一一招请来去，啊，这个法会坛城受纳香花果串供养啊，换位法师恭送佛教及本教啊的本经啊，仰仗天威诸佛菩萨啊，来光降灌顶，新开一劫啊，顿悟无生华人皆得往生自性净土，了脱生死之苦啊。各位同修，在今年的6月19日，在云梦山，啊，举办这个大法会，除了我们在举行论坛之外，我们在王禅庙由唯心圣教幻变学院，我们的院长袁松院长带领的幻变法师
你香花果串、斋串、三餐供养招请朱祖灵，在今天谢天恩齐安法会，我们当下也都依教奉行，恭请前来禅机山仙佛寺千佛大禅堂谢天恩齐安法会坛上恭受156、155朱建灵以外，天主帝王所有在云梦山的朱祖灵、朱建灵们，也一起在昨天6月18日来到光降来去我们的谢天恩齐安法会的坛城啊，受纳香花供养，每天早上由幻贝法师恭送维新圣教30经，而一一供养。然后下午2点开始，由师父混年禅师生活于供养王禅老祖开示《鬼谷先师五路财神经》，并以五路财神经的功德全部来回向供养给现在当下朱祖灵、圣灵、天主帝王众等，十方法界3界万灵。所以一件事情要圆满，毕竟要有长时间的依教奉行，依照天意天旨意我们来做，绝对不能用自己所想的事情 来做，那一做呢，那是人间事情，就好像小孩子玩家家酒，那要负因果，不能开玩笑的。所以我们在6月19日与云梦山王禅庙由幻贝法师供养普施普桌，还有维新圣教云梦山八卦城我们的主任圆夏法师带领着大陆的学员同修依教奉行非常的虔诚之心来准备一切都很圆满，加上王禅老祖开示第一界要度，天上界要度，人间界也要度，所以举办了云梦山鬼谷文化世界和平未来发展两岸的专家学者高层论坛，这是度人天地人三才圆满才是算为真正的宗教。所以在今年云梦山的论坛，宗教界、学术界、企业界、海峡两岸鬼谷子学术研究会、鬼谷文化全国各地都给予云梦山鬼谷文化会馆一起心连心、手牵手，共创两岸的智慧交流达到世界真和平。所以在今年的6月19日，在云梦山的两岸鬼谷文化高层论坛，我所看到的风雨交加，那个是什么意思？就龙天护法全部光降，十方法界3界万灵也全部进入
维新圣教的云梦山鬼谷会馆，进入里面听人道的智慧的交流论坛，啊，这都心开意解，所以才有今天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同是中华三族儿女，本应相互的关怀，啊，大家共同弘扬中华文化，为未来发展的智慧生命。所以在11月7日，两岸的高层论、高层领导，啊，在第三国家，啊，就开始由对手，啊，碰手搏斗，转为握手，就是心手相连，共创中华三族儿女的大圆融。这是王禅老祖倒驾33年来所开示的，我们维新圣教的应该做的，我们的天命，我们的本愿，大家共同的功德天啊。人类浩劫不能再发生，人类要有智慧，那么要有智慧，你要从哪里找到智慧？啊，就是三族，黄帝族，啊，炎帝族，还有蚩尤帝族，三族，啊，黄帝族，啊，炎帝族，啊，蚩尤之地族，三族中间，啊，就是相亲相扶，人伦出族，相亲相扶。啊，右边就是养贤蓄才。炎帝族的代表是工业始祖，就礼贤下士，啊，所以未来两岸的文化，中华三族儿女的未来的命脉，智慧的生命是永恒。那么永恒从哪里开始才能永恒？第一，不要再只讲炎黄二帝，炎黄吃三族，三族三座，啊，一个要相亲相扶，啊，一个要养贤蓄才，啊，再一个就是要礼贤下士，这是三宝啊，三个中华文化的三宝。这中华文化三宝就是黄帝、炎帝、蚩尤帝祖，在5000年的当下已经视线已经启示给我们，结果我们在5000年来竟然就有那么多的战争，好，中间是皇帝相亲与相扶，这边呢是炎帝养贤蓄才，大家都在黑暗里面要找到一条光明的路，养贤蓄才。啊，工业始祖当下蚩尤，啊，工业始祖，工业金是白的，白金，白是金，要礼贤下士，所以未来三族儿女从头开始，一定一个相亲相扶，中间皇帝，啊，再来炎帝养贤蓄才。啊，再来蚩尤帝就是礼贤下士，现在我们的工业发达文明都是蚩尤族的留下来的功德天啊，
我们还不知道功德天一直在骂的老祖宗都是魔鬼，真的大不孝。难怪中华民族五千年来就有三七六二次大小战争，这是悲情的中华民族啊！唯愿今后中华民族无论海峡两岸此岸与彼岸，大家都要相亲相扶，共创世界和平。鬼谷文化是和平的文化的未来，为依归啊！祝福各位。